夜晚的时刻有点孤单，不怕，有天使陪你数星星。这样的夜晚真的有天使陪伴吗？当然，因为天使正在为你值夜班呢。太好了，这样的夜晚我们称它天使夜未眠。就在这宁静时刻里，雨珠叹息，当四周喧哗着逼近，当爱上绝望满你心，就在这宁静时刻里，雨珠轻轻，永不要忘记回到耶稣的怀里，他必使你得着安息。天天好喜欢这首歌曲《宁静时刻》，他唱到说，永远不要忘记回到耶稣的怀里，他必使你得着安息，永远不要忘记回到耶稣的怀里，他必使你重新得力。你的生活会不会很忙碌呢？哇，我觉得忙碌已经成为现代人生活的常态了。也许有些的人把忙碌当成自己的价值，好像过得越忙碌就越充实，就越有价值的那种感觉。但另外一方面，当我们回顾内心的时候，其实这种忙碌啊，忙得过头了，也代表了一种混乱，使我们常常忙到最后呢，就失去了人生的意义和价值，以及生活的方向。我想到圣经里面说，你们得救在乎归回安息，你们得力在乎平静安稳。亲爱的朋友，你会不会太忙碌了呢？今天我要和你分享一个小故事，盼望呢，我们可以从这个故事当中来学习暂停的智慧哦。有一个冒险家去到了一个蛮荒地带，这个地方呢，野草丛生啊，他就雇用了一批土著帮他扛东西，开辟道路。这些土著呢，个个空有武力啊，都是那种健美先生啊，走起路来健步如飞，马不停蹄地往前走。探险家很开心啊，心想，哇，这趟旅程一定可以很快地到达目的地。不料走到第四天，这些土著突然一个一个不动了，停下来什么事都不做。探险家纳闷地问他们，为什么不走了呢？他们竟然回答，在我们的部落里有一个习俗，当我们前几天跑太快的时候，我们的灵魂远远地落后了，所以我们必须要停下来，等候灵魂追上来。这个故事实在很有意思啊，我们跑太快了，所以灵魂远远的落后，因此呢，需要先暂停一下，等候灵魂追上来。说真的，这是不是我们生活的写照呢？我们跑太快了，我们的心灵，我们的灵魂远远的落后，因此呢，我们失序了，呈现有点混乱的状态，忙到最后啊，就失去了那个目标，也不知道那个核心价值跟那个焦点到底在哪里，已经失焦了。
我们会不会觉得常常没有时间去欣赏路边的小花，亲近大自然，看一看天上的白云呢？也许你说这个天空啊，那个雾霾太严重了，看不到白云。但是我总觉得在生活里总是会有一些的事情是值得我们呢静下心去欣赏的。我就想到啦，有一个妈妈跟我分享一件很有趣的事。她说自从当了妈妈，带小孩啊去公园散步等等，她就觉得好累哦，待在旁边然后喂蚊子，陪小孩在公园玩。但有一天呢，她看到了张文亮教授所写的一篇文章，我带着瓜牛去散步。这个文章里面就说，这个人呢带瓜牛去散步就非常的不耐烦，但是散步到最后呢，他竟然发现他闻到了他从前没有闻到的花香，也感受到那个从来没有感受到的那个清凉的微风，还有这个身旁的这些环境，这些野花等等的，赫然发现不是自己牵瓜牛去散步，而是瓜牛牵我去散步。这个妈妈读完了这篇文章之后呢，就哈哈大笑的跟我讲说，哦，她发现她的孩子就是那只瓜牛。所以她本来觉得带孩子去公园玩是一件很烦的事情，很累的事情，她就转念一想，因为带孩子去公园，他才有机会踏进这个他已经住在这边好几年都没有踏进的公园，去感受公园里面的花花草草，去享受和孩子玩耍的天伦之乐。或许我们都需要跳脱一下这种太过忙碌的状态，去重新思考生命的价值跟生活的次序，重新出发呢。希望今天这个小故事可以带给我们一丝小小的启发哦。祝你平安，我们下回空中再见，拜拜。